队长，飞机快没血了。好，听我口令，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队长巴代木。上回咱们被叛徒关进了地牢，全身上下被8个金光，手无寸铁，加上阿福如同母亲般的温情监视，咱们实在是没有办法赤手空拳逃出地牢。喂，柴头光，该不会我们2个这辈子就烂在这里了吧？队长莫急，时辰已到，我要跟你说说我的计划了。那你什么锤子计划？不是锤子计划。是奥利给计划。我去，你竟然把扳手藏马桶里，这计划口味有点臭啊！为了活命嘛。马桶里藏工具，我怎么没想到？我看我这怎么是一堆废铁？你刚进来，肯定没有时间做工具。这几天呢，我趁着哑巴不注意，偷偷在床底挖了个地道。那你为什么不拆墙和铁门呢？因为这样声音太大，哑巴进来我也打不过他。那我该怎么办呢？队长稍等，我这就接你下来。2 hours later。 哦吼，可以的，强德光，在底下挖了个隧道啊！队长快下来，上面说话声音太大了。这是我们越狱计划的开始，我知道你也会被暗算，所以提前在你的床下挖了一个坑，等你被关进来，我才开始准备计划。那我们的工具从何而来？我以前每挖一次门和墙壁，他都会过来修补，窟窿是补上了，但是他忘记了我拆墙还会掉落资源，每天我都会把这些资源放进马桶里。你太鸡贼了，墙头光。那我们就造点武器干他丫的。不行，他装备非常好，我们必须偷偷从这里挖出去，再开飞机回来偷袭他。这个计划不错，那我们就现在开挖。还是不行，阿福如果发现我们不在，他肯定会地毯式搜索的。那你要我怎么办？和他同归于尽吗？放心，一切尽在掌控之中。队长，这个扳手你拿好，放在马桶里。这些天我简单计算了一下，如果不是我们在里面大吼大叫，阿福是不会进来的。每到深夜，他会每隔2个小时来巡逻，我们算好时间，每挖一点就回来躺着给他制造假象，这样我们就能悄无声息地出去报仇了。这个办法不错，那么我们开始计划吧。嘿，队长，我们想一个计划暗号吧。不如你喊一声叫，我们就开始行动。没问题。该藏的都藏好了，阿福就算有10双狗眼，都看不出个蛛丝马迹。嘘，时间到了，他应该快来了。哎呀，兄弟背叛啊，2人当道啊，苍天没眼呢，出不去了，我不活了。你快点抽我，干我！傻逼！喂，你说什么？关了个脑子进水了！我呸！把你监狱里喷的都是水！我叫！行动开始，开他丫的！队长，我在箱子里准备了很多必要物资，咱们把东西全拿走，然后死命的往前挖吧。为了报仇，挖他丫的！ It's a good day to die when you know the reasons why. Citizens, we fight for what is right. A noble sacrifice. 队长，我看见光了。我干，我们成功了！被这个叛徒困了好些时间，我们兄弟2人终于逃出升天。第一次感觉到清晨的太阳是如此令人向往。今天既是我们重获新生之时，也是这个死叛徒的世界末日。强德光，这个地方离我们基地不远，他现在估计还活在梦里。报仇第一步，拆掉阿福的基地。报仇第2步，偷袭阿福的工厂。强德光，阿福应该发现我们越狱了，
是时候结束这一切了。待会我们从楼顶偷袭，给这孙子打个措手不及。伞兵要抢夺光，准备就绪，出发！工厂里的龟孙儿听好了，你已经被我们包围了，速速出来受死，不然我们就要给你丢奥利给了。我干，队长，这不要是我们飞机？哎，不要慌，王牌飞行员在此。这逼一直在1楼射我们，我们必须空降工厂楼顶，这样以高打低，可以把他按在胯下打。队长，飞机快没血了。好，听我口令，跳！这逼就在码头，我们分头行动。我干，队长，他护甲太高了，快退下，让我8营长的意大利炮射他丫的！在我和墙头光的努力下，阿福终于结束了他罪恶的一生。我们最后选择把阿福的秘密工厂夷为平地。末世之下没有绝对的敌人，其实还是很难说清楚的。但是像阿福这种中间难辨的叛徒，我们必须除掉他以防后患。这种人简直就是幸存者中的耻辱。我和兄弟躺在家园的摇椅上，享受着尸潮来临前的最后宁静。这怕是我老爸在这末世之下最大的福分。我是大队长哥哥，我们下期尸潮不见不散。明け方に消えてく小さ